林老板，林老板，生日快乐！还有今天谢谢你。谢倒不必了，你要是念着我的好呀，就赶紧带着他走吧。你也别怪我狠心，实在是戏班子庙小，容不下大佛。日本人，我们惹不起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师父把最后的这点心血再搭进去。我从小就跟着师父学戏，那个时候的北平谁不认识我林老板？京城里的公子哥们为了见我，不惜踏破了园子的门槛。您慢用啊。看看看看，哎，花伞，来看看吧，花伞。哎，三爷，您还没睡呢，怎么连声招呼都不打，这就要走啊？三爷，我外头风声这么紧，你一个人带着孩子如何出得了城啊？三爷，您肯收留我们，您对我们的大恩大德我无以为报。其实有句话不方便说，可是三爷您知道，如果我们继续留在戏班的话，恐怕……所以，你就要不辞而别。三爷，您放心，我打听过了。守城的官兵是二更换防，那个时候城门的守卫比较薄弱，以我的功夫可以试试。不行，你这是胡闹！你知不知道，有多少人为了这个孩子，牺牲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场上？真是不知道啊你！三爷您。哦，你父兄的事儿啊，我已经知道了。当初把他们牵扯进来，也是迫于无奈啊。你说的对，不能再让无辜的人牵扯进来了。这样吧，这孩子你交给我，我会亲手把他交给周先生。至于你，明天我会安排人把你送出城。不行，我答应过我父亲，除非我亲自见到周先生，否则谁也不能把孩子带走。好，我会尽快安排你和周先生见面，也好让你早点脱身。谢三爷。早点休息吧。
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你安全的送到。到时候会有比我更好的人来保护你。别怕。全都是因为你，你给我出去，出去，下来。一大早的丢魂了，师姐。哎，二宝，站好了。对对对，站好了，站好了。马步，站稳了。站好。跟我说句话这么不耐烦？要换了贺启源那小子。你烦不烦？小肚鸡肠，不像爷们儿。我不爷们儿，那毛没长齐的小子就爷们儿了。我看你就是想老牛吃嫩草。你我什么我？我清风为了你什么都肯做。那小子行吗？师姐，你的心也太狠了。师姐，要没了那小子，你会不？清风。奉差的事，我不追究，你适可而止。您要是点瓜子酒茶的，尽管招呼啊，没事，都有。景田太君，林老板今儿还念叨您呢，说您好几天没来听戏了。我就说景田太君忙啊，要不然怎么会不来捧场呢？